咱俩就不绕弯子了。说吧，怎么回事？为什么是你？你说的是说明会那天的事儿吧？我知道，你认为我的能力不够，可是，在这回城市，我毕竟也跟了你五年，我对这里的一切都很熟悉。好不容易等到这样一个机会，我真的不想拒绝。当然不能拒绝，你做的没错。丽丽，这真的只是个巧合吗？你知道我说的是什么？这真的是个意外。这五年你没有白跟我，长胆识了。你好好干，我先走了啊。你说什么？这事儿跟你没关系。不是你再说一遍。我再说几遍，这事儿跟你也没关系。他们新上任那个总监和他们那个张总早些年就混在一起了，说不定这事儿啊，人家在床上就已经定了，跟你撞那个郑平啊一丁点关系都没有。不是，这种事儿你可不能胡说八道啊。哥，我对你胡说八道过吗？这种事儿我能胡说八道吗？不是你这小道消息都哪儿来的？没事出来走走。你说那凤姐跟郑平公司就楼上楼下，你想知道郑平啥事儿？你就往这一坐，你什么不知道？我原来啊，光知道那个窦丽丽和那个张辉，就是那张总有一腿，但是我没想到啊，是窦丽丽把郑平挤走以后，窦丽丽上位啊，因为缺少了这个环节。所以我上回才错误地跟你分析说，郑平要稳健。走，那你干嘛去？找他去，这事儿跟你没关系，这哑巴亏咱不能吃啊。算了，你说这该骂也挨了，不该干的事儿也干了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哥，你知道你这种行为用东北话翻译过来叫什么吗？熊蛋玩意儿。要不这样，这事儿现在你也甭管了，我替你解决，我替你处理啊。这该干什么你啊？这好不容易刚把事儿弄明白，你给我捣乱去。算了啊，这事儿到此为止了。农夫与蛇，妇人之仁。肉。哟，
么摔倒了？我没碰他啊。打了个喷嚏，我拼了一个晚上才拼得七七八八，就你这一个喷嚏全打乱了。那你想怎么着？你又想扣我钱啊？我什么时候让你赔了？还想动？麻烦你以后把这些碰不了的东西你都给我拿安全标志贴好了，安全指数低的我离他远远的。还是按照价值来分吧，这样你就可以知道你哪个能碰。那也行，反正这个不是打坏的。德行。电锅里煮着东西呢，时间我调好了，你别乱动啊，我出去一趟。不行。你那23份食材我没办法一次性买够，所以从今天开始我每天都要出去买点，然后再回来准备。谁让你上班时间出去买的？因为这也是我工作的一部分。OK。等等。我也一起去。六个苹果，768，怎么想的？98，你一个人吃这么多药啊？你管得着吗？你不说我脑袋有病吗？脑袋有病就多吃点药呗。你脑袋有病，要不分你两盒，白送的。亏你还是当医生的呢。哎，你们是不是就知道打针、吃药、动手术啊？好好吃饭，比吃什么都强。你这种一点生活质量都不讲究的人还跟我谈这个？像你这种冰箱里天天都是垃圾食品的人还跟我谈生活质量？露出马脚来了吧？只要我一谈到钱，你马上变成一只非常有攻击性的刺猬。我是在说事实好吗？事实呢，是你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。你让开。这个每100克含维他命 C 19毫克，而且还丰富的钙铁锌，还有这个含蛋白质和铁，以及多种维他命，这两样东西加起来，我随便在一个菜市场10块钱给你搞定。可是你这随便一盒药，能抵我这一车的菜。其实这个药和菜营养价值是不相上下的，但是吃菜要比吃药容易吸收的多。懂得还不少啊。还有啊，你看过这个菜谱没有？你这上面的方法根本就不是最佳的烹饪方法，这根本就达不到它的作用，这就叫暴殄天物。其实跟你说实话吧，这些菜我要在菜市场300块钱全给你搞定了，可你在这儿呢，2000块钱都拿不下来。这就你说的高生活质量，开什么玩笑？我承认，的确我小看你了。怎么着，为了在嘴巴上赢我一把，下了不少功夫吧？啊！我真没见过比你还把自己当回事的人，你真就小看我了。超市菜场那是我的地盘，你以为家庭主妇这么好当的？上有老下有小，吃得好还得吃得健康。我也很骄傲地告诉你，我们家茉莉从小到大没吃过药，没打过针。说你胖你就喘上了是吧？上次谁在医院里哭哭啼啼的？是茉莉。那她也不是吃坏的呀，是受伤。还爬山呢，哎呦，夏令营这么好玩啊！那下次跟我老大一起去行不行？啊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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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嗯，好，下次再聊啊，乖。哎，我还没说呢。我跟茉莉聊天，有你什么事啊？神经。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Sorry, the subscriber is not。一定是绑架活动开始了，老是让关机呢。
你明知道时间这么短，你还在这聊个不停。跟茉莉有什么好聊的？我跟茉莉有很多很多话说，茉莉跟你才没话聊呢。切切，看看，干活去啊！陆主编，您看一下，这是下一期文艺版案的小样，如果没什么问题的话，我拿去自版了。啊，对了，广告部刘展鹏主任说有两个广告要投放在这个版面上，一个是拍拍，一个是人人网，你看有没有问题？这个咱们做不了主，你得问一下孙主编。行，那我知道了。敏秋啊，我可以这么叫你吗？啊，当然可以了，您是长辈，怎么叫我都行。那个，我给展鹏打个电话。哎，不，不用打，不用打。哎呦，我见他干什么呀？我今儿到这儿来啊，就是想来见你的。见我？敏秋啊，虽然咱们俩今天是第一次见面，但是我觉得我对你吧已经相当的熟悉了。我们家刘展鹏这段时间啊，又回家呀，就是敏秋啊，敏秋啊，所以我一看见你啊，觉得可亲切了。阿姨，有什么话您就直说啊。我是听说你跟我们家展鹏闹了点小矛盾。你也别给阿姨多事儿哈，就是展鹏这孩子吧，打小心就大，我从来没有见过他这么拧巴，这么纠结过。哎呀，整天茶不思饭不想的，一句话都不说，搞得我这当妈的呀，我都着急了。哎呀，我就想到底为什么呀？我这不冒冒失失的跑到这儿来找你，我就想问问怎么了，阿姨。没什么事儿，可能是我跟展鹏之间有点小误会吧。哎呦。误会必须得解开了，是我们展鹏做了什么不对的事情？你跟我说，回去我就批评他。没有没有，不是展鹏的问题，是我的问题。有很多话我已经跟展鹏都说清楚了。关于你和你前夫的事情呢，我多少也是了解一点的。敏秋啊，阿姨是过来人，我今天来找你呢，我也想跟你说说，劝劝你。展鹏他爸去世的时候，展鹏可能比小雨大不了几岁。哎呦，我是又当爹又当娘啊！啊，幸好我们家展鹏争气，才有了今天这样的好日子。我知道。你呢肯定是比我年轻的时候强多了啊，现在的条件现在的形势那时候都是没法比的。可是不管什么样的形势什么样的条件，这孩子他是需要父爱需要父亲的。可是我年轻的时候不懂啊，我不明白，我怕我们家展鹏吃亏，所以我坚决不找。哎呦，后来我都这么大岁数了，明白了，晚了。其实那样对孩子不好，孩子更可怜。哎，你们家小雨我见过，哎呦，那小子真是可爱啊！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是跟我们家刘展鹏结婚了，展鹏必须要爱小雨。我向你保证，我对小雨也会像对自己的亲孙子一样，这个你绝对的放心。啊，敏秋，我知道你跟你前夫感情很深。可是人已经走了，活着的人总得为自己打算吧。要我看，你和我们家刘展鹏那是再合适不过了。我说句公道话啊，我们家刘展鹏虽然离过婚，但是这离婚的这原因不在他啊。
要说对孩子、对老婆、对家庭，我们家展鹏那是绝对没得说的。工作上那就更不用说了，你们都是同事，天天在一起，互相都相当的了解了。我都觉得你们两个人能走到一起，那就是缘分，缘分是要珍惜的，你说是不是？阿姨，您的意思我明白，我呢也知道展鹏他是个好男人。对呀，好男人。多要强的女人都得找一个好男人，踏踏实实过日子，那才太平，才顺利。可话又说回来了，这世界好男人多么的不容易找到一个呀！哎，要说错过，那就是一秒钟的事儿；要说遗憾，那可是一辈子啊！阿姨，我觉着你跟我们家刘展鹏是再合适不过的了。哎，我再跟你说点秘密。我们家刘展鹏离婚以后啊，哟，不知道有多少人给他介绍女朋友。要说那些女孩的条件，那都是相当的好了，他根本不见。哎呦，我那时候就想，怎么了？这孩子有病了，脑子进水了？哎呀，今儿一见你呀，我了解了，他那小心眼里呀，就只有你，别人谁都装不下了。阿姨，谢谢你。你看，你对我跟展鹏的事儿这么的关心，可是我吧，哎呀，敏秋，敏秋，敏秋，我呢也不是想要你立马三刻的就回答我，我也不是那地主佛带讲亲的。我今儿来呀，跟你说了这么多话，我的中心意思，他就是说想。别那么快就下决定。是认真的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啊，我在这折腾这么大半天，我闹着玩呢，我。哎呦，亲爱的，我哪敢呢，我是怕你没想好，睡一觉就反悔了。我江天晴再不着调，我能拿结婚这事儿开玩笑吗？哎，找你姐调查你资料看看去。之前我交过那么多男朋友，我跟谁提过结婚呀？提了也不知道。就跟你，郑小叶，知道吗？哎呦，我就死了，讨厌！不是，我昨天晚上翻了一夜的家史，你说我这老郑家上九代也没干过什么拯救国家、挽救人民的事儿，怎么这么大一口屎就浇我头上了？我告诉你，我想都不敢想。谁是狗屎？我是狗屎，你是运狗屎，运狗屎，运。亲爱的，我是真心真意的喜欢你，此时此刻，我也是真心真意的想娶你。不管咱们俩以后发生什么事儿，反正你记住我这句话就行了，别的都不重要，不重要，不重要，不重要。嗯，别的事都不重要，但是，你看我现在吧，都穿成这样，充分体现我的诚意了吧？你的诚意呢？我是这意思吗？那你什么意思啊？我是让你来帮我挑婚纱的。婚纱不重要，我的诚意最重要。服务员，把你们家布最多的婚纱给我拿过来。
说到底选哪件好呢？哎，我怎么有点挑花眼了呢？这八字还没一撇呢，你就选婚纱了，你可真够急的。什么叫八字没一撇呀？你不信任我？哎，我信任，我当然信任你了。但是亲爱的，咱们俩真八字还没一撇呢。你看，证没领，日子没定，就连你爸妈我还没见呢，就这么结婚，不合适吧？哎呀，就是啊，这么重要的事让我给忘了。不过我已经跟他们说了，我要结婚了。真的？那他们怎么说的？他们说我头脑发热，信口胡说，根本没理我。那你这不跟没说一样吗？要不然这样吧，改天你找个时候把我介绍给你爸妈认识。干嘛还改天呀？哎呦，不行，这怎么行啊？这么晚了，再说我什么也没准备呢。打也要趁热，你说你将来后悔呀？今天见了我爸妈，咱俩的事儿就是板上钉钉了。你要是敢后悔的话，看我爸这么收拾。哎呦，可走吧。不行，天晴，这我就更不敢去了。哎呦，我爸妈人可好了，你现在什么都不用准备，快走快走快走。不，对不起。郑小燕，走。啊，走。啊啊啊啊！啊啊！使点劲儿，使点劲儿，高一点行吗？别偷懒，身体起来点，没听懂啊你？谁说我没使劲儿啊？我现在都快断气儿了，你说像我这个岁数的，哪个没有了小肚子？天哪，你那还叫小肚子啊你？你都快赶上弥勒佛了你！我跟你说啊，您那堆脂肪的危害有多大你知道吗？啊，你再不锻炼锻炼，你还有心脏病呢，你还想到医院搭飞桥啊？我本来好好的，再锻炼下去就得再搭个桥去。放心吧江科长，我对你的运动量那是有精准的控制的。开玩笑，我带了那么多学生，我还练不好你了。来，接着来，别偷懒啊！我告诉你，今天还有20个没练呢哈。陈老师，江科长，我家男朋友回来见你们了。爸，小郑是吧？哎，对。哎，你坐，坐啊。啊，喝点水，别客气。天晴这孩子也真是的，带朋友回来也不事先说一声。实在不好意思，叔叔阿姨，到晚上呢还来打扰你们，对不起。打扰倒没有，就是不事先打招呼吧，没什么准备，怕招待不周啊，招待不周。哎呀妈，郑爷他不会介意的，是吧？爸妈，你们俩这什么表情啊？不是天天嘟囔着让我带人回来吗？我现在带回来了，你们倒是说句话呀。这孩子，小郑啊，哎，你今年多大了？28。啊，你和天晴认识了多长时间了？今天刚好18天。这才18天啊？对啊，18天。
那你在哪儿工作啊？我在透密杂志社的广告部工作。透什么密？啊，刘展鹏那个单位的。对对对，刘展鹏是我的领导。哦，但是你们别担心啊，刘展鹏和天蓝姐，那个。一只小蚊子，小蚊子。爸妈，你看你们俩把气氛搞那么紧张，你看把郑毅吓的。看我干什么？想说什么自己说呗。嗯，刚才这个气氛很融洽啊，郑志是吧？叶啊，郑叶啊，郑叶，郑叶，郑叶啊，你的父亲母亲是哪里人啊？我父母是四川的，他爸妈在美国呢，只有他跟他大姐在国内。干嘛呀？你得都告诉我了，这又不是什么坏事。再说我爸都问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不不不，我的意思是，我怎么能在叔叔阿姨面前撒谎呢？我父母是在美国。郑爷啊，爸爸妈妈都在美国。是吧？美国，你怎么没去啊？他有志气呗，他不想靠爸妈，不打岔不行啊。谁问你呢？天晴说的对，我和我姐都觉得在国内比较有发展，因为国内机会多，现在很多在国外的不都回到国内发展吗？我家从我往上数三代，没有任何遗传重大病史，五福之内没有犯过任何重大案件。九族之师，行了，赶紧说点关键的。爸妈，我今天带郑爷回来，就是想告诉你一声，我们俩决定结婚了。哟，你要什么？要结婚呀。结婚。哟哟，给你爸拿速效救心丸来，快！哎呀，好了，老舅，快点。小叶，哎呀，你怎么下来了？赶紧回去照顾你爸吧。我爸没事了，那个今天不好意思啊，我不知道我爸会犯病。你别吓我，走了。哎呀，你没犯病啊你？我要不犯病，这小子能走得这么快？你存心想吓死我你？哎呦，你这人真是。你呀。我就是不被天晴气死，也得被你给我打死。你今天打我干嘛呀？哪有什么一只小蚊子啊？你还说呢？你刚才差点闯下滔天大祸。啊，有这么严重吗？啊！我姐跟刘展鹏离婚这事儿，我爸根本就不知道。你今天要是给说漏了，那就不是药能解决的问题了。我爸这会儿就得去医院了。哎，这都半年多了，你爸还不知道这事儿呢？啊！那我可真得小心点了，万一把你爸气出个三长两短来，我就甭想过关了。我看来你还挺怕跟我结不了婚的。那当然了，那你就更得加把劲儿，知道吗？意思没等，月亮公公都出来了，天不早了，赶紧回去吧啊！我先送送你，再回去。我先看着你进去，我再走。啊！我不能，这么先送你，让我送。听话。好吧，杯。一杯。
这个事儿我想了，咱俩就一个原则，坚决不同意，让他死了这条心。什么就带回一个男的，这就结婚了？眼里还有你我吗？啊，反了天了这是！我不管，要说你说。哎，刚才你怎么不说话啊？这个话呀，只有你这个当亲妈的说，我这个当爸的怎能说出口呢？再说，我不是犯着病的吗？行了行了。哎呦！哎呦！哎呦！爸爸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儿，不把你爸气死，不甘心是吧？哎呀，天晴啊，你给爸爸说实话，是不是你不想见崔叔叔那个外甥，你才故意弄个男的来吓唬你爸爸呀？当然不是啦，我不是都说过决定结婚了吗？我可没开玩笑啊，你们俩拿我说的话不当回事。哎呦！还说没开吗？吃点药吧，爸。这吃什么药啊？净瞎胡闹！认识三十天都不到就要结婚啊？你跟我爸不也才相一次亲就结婚吗？那能一样吗？能一样吗？我跟你爸那是知根知底儿，我跟郑烨也知根知底儿啊。反正他对我知道挺清楚的。再说了，你们刚才不是都问了吗？还有什么不放心？哟，我说你这孩子你怎么就不明白呢？这结婚不是过家家，那是人生大事，知道吗？你懂不懂啊？我当然知道是人生大事了，要不然我带回来跟你们商量干嘛呀？你倒说，郑烨哪儿不好？为什么不同意？不是他好不好的问题，而是你冷不丁的给我们带回一个人来，就说要结婚，啊？江天晴同学，你总得让我和你爸有一个了解和适应的过程吧？玩过山车呢？玩心跳是不是？你没看把你爸玩的这心都快不跳了吗？哎呀！发热水了。天晴啊，我和你妈，我们两个不是老古董。闪婚这个词儿我们两个懂，但是这个事情不能发生在我们这个干部家庭，这是很丢人的。就是。你们怎么能这样呢？闪婚也是婚啊，也是婚姻法保护的。再说了，国家法律又没规定一定要谈恋爱多久才能结婚，还狡辩，这法律也没规定说这个结婚非得父母同意啊。这有本事你别回来告诉我，这电视里不是都教了吗？偷一户口本就能把证给领了。你可真别激我，你们要是真不同意，我真就这么干了。你敢？哎呀，这干嘛？哎呀，爸，行了，爸，我不说了还不行吗？你先消消气儿，等你好了再说。好。哎呀，好，接着就把话说清楚，我跟你爸的态度就放在这儿了，对吧，江科长？哎呀，你要想和他交往，那这就先看看再说。要想现在马上结婚，没门儿，绝对没门儿。好，今天我也表一决心，这人。我嫁定了，越快越好。哇！嘿，干嘛呢？你回来的正好，赶紧帮我把那个我房间那个旧桌子呀扔了，我在网上订了一个新的，给新的腾地吧。哎！干嘛呀？你是大晚上搞家庭建设还这么大规模，你要干嘛呀？你发烧了？你才发烧呢！我清纯得很。哎，你那房间也给我好好收拾一下，把那些没用的旧的东西通通给我扔掉。我想过了，趁你跟江天晴结婚之前，我要把这房子里里外外重新装修一遍。我们要迎接崭新的生活，姐。你没事吧？不是，你要是有什么事你告诉弟弟啊。要人弟弟给你找人要钱，弟弟给你借钱，就你别这么吓唬我。谁吓唬你了？我好端端的要人要钱干嘛呀？那你这么神经兮兮的，你要干嘛呀？我这不是神经，我这叫精神。走，我跟你说。听姐，我跟你说啊，
刚刚我不是说我们得开始崭新的生活吗？你想啊，你要结婚了，是不是新开始？嗯。你姐叫我离开老东家，是不是得找新工作？嗯。这是我们人生中辞旧迎新的重要时刻。嗯。所以必须得装修。你放心，装修对我来搞定，一定让咱们家从上到下，从左到右，每一个角落都散发出勃勃生机。我回来了。天黑请闭眼。哟呵，跟我玩这，行。杀手请杀人。杀人完毕。天亮请睁眼。这我知道，天蓝望远镜。识货。大兰子啊，我觉得你还是保持你跳舞的爱好为好，窥探别人隐私那是犯法的，咱不培养这种爱好啊。我没有这种爱好，我下大本钱是给你装备的武器。给我的啊？还武器？嗯。明儿你带着这武器，再带着杜敏秋找一空旷地带数星星看月亮，他前夫能做到的事情你也能做到。哎呦，不跟你说了吗，杜敏秋对我没那意思，别老瞎说。哼，我跟你说，今儿下午我去了你们公司跟杜敏秋见了一面。你去我们单位了？啊，去了。我怎么不知道啊？我又不见你，干嘛让你知道啊？哎呦，我说大兰子，你说你跟我添什么乱吗？跟你说了，别管，别管。哎呦，你要真能自己搞定，我还懒得管呢，真是的。我告诉你吧，我去跟杜敏秋进行了一场公平、公正、公开的、卓有成效的谈话。说结果？结果就是杜敏秋必须得成我们老刘家的儿媳妇儿。你小子眼睛够毒的，可以啊，到底是我的儿子啊。我今儿一见杜敏秋，哎呦，真漂亮，有文化，有气质，有教养。哎，我说你要是当初就给我娶这么个儿媳妇回来，咱家现在不知道幸福成什么样了呢。怎么给拆了？我装的回去。哎，不是大兰子，再跟你说一遍，人家杜敏秋没看上你儿子啊，他对我没那意思。哼，可就今天我跟他谈话的感觉，我觉得他对你不是一点意思都没有。只要有一点意思啊，不用多，只要有一点意思，这事儿他就有希望。那你凭什么说会有希望？感觉呀，你妈是天蝎座的，感觉特好，你不知道啊。你还跟我聊起星座来了。哎呀，大兰子，我跟你说，你不管怎么讲，你今天去单位就不对。你说你跟他这么一见面啊，弄得我们俩那么尴尬，我以后怎么见他？怎么不能见呀？大大方方的见，正大光明的见，公平公正的见，怀揣正义的见。哼，那我是够见的。过来。我这是跟你认真的说感情的事儿呢，你告诉我，是不是现在还没有正式的追过敏秋？哎呦，奔四张的人了，追什么追？这就是你的不是了。这女人不管多大年龄，都希望有人追。哎，你看你妈我，那老零头追我多长时间了啊？我拒绝一次，他追一次；我拒绝一次，他追一次。摔倒了，爬起来；爬起来，再接着追。嗯，敏秋就拒绝了你一次啊，你就准备打退堂鼓了？听着，妈告诉你啊，这个男人追求女人的三点最重要的：第一，坚持；第二，不要脸；第三，坚持不要脸。只要你能坚持贯彻这三点，那就没有你追不到手的女人。你这一套一套，你都跟谁学的呀？哎呦，这还用学吗？啊，
我告诉你，敏秋她前夫好，你得比她前夫更好。要文的咱们给文的，要武的咱们给武的。我就不信我儿子这么优秀、这么棒的儿子，比不过一个死人。牛，大篮子，你不愧为天蝎座。啊，我好好研究研究去。你妈我谁呀？